我们收到货之前，我们先准备3节5号电池装进去盖子盖上。这个是锂电池那个就是 USB 连接那个手机那个充电孔可以充电的这个对好插进去这个放进去，这个关上这个开关打开这个遥控器打开，油门推上去，好，这个已经信号灯不闪烁，已经对好码了。这个是左右左右这个油门起飞的时候把油门推到最大这一抛起飞如果那个头往上翘，油门小一点，收到50%左转回来的时候油门松掉就回来了。